克宫的战术核武成脏弹，故事还没完。普京开会严重咳嗽，气急攻心，拉黑绍伊古。俄国民众回过劲儿，开始瞄准祸首了。大家好，欢迎来到新冷战情室，我是林远山。首先请大家订阅、点赞、转发给您的朋友。下面开始我们的节目。乌克兰的战场上有一个永远不变的话题，那就是莫斯科的核武器。过去的周末，这种噪音再次出现。俄国众多的电报频道声称，基辅在昂萨人的要求下准备引爆脏弹了。俄罗斯的防长绍伊古周日向美国、法国和土耳其3国的防长告了英国和乌克兰一状，说乌克兰可能使用脏弹挑衅。这样的声明并没有引起西方的惊讶，俄罗斯人贼喊捉贼，路人皆知。当年斯大林认定英国在2次大战期间策划和俄罗斯人打仗，后来英国提供了德国要入侵苏联的情报，斯大林说这是英国的阴谋。鉴于这样的历史背景，英国人这次成了脏弹阴谋的主角之一。根据俄方的报道，涅布罗地区若夫季沃季的某个兵工厂和基辅的核研究所正在制造脏弹，而且马上就要造好了。像往常一样，英国参与了。俄国人说，在泽伦斯基的指挥下，乌克兰就从伦敦供应核武部件进行了秘密谈判。接了绍伊古的电话后，美国防长奥斯汀立即和乌国防长交谈。这里需要提到一个背景，乌克兰在90年代放弃了庞大的核武库，以换取美英法俄在布达佩斯备忘录中的安全保证。俄罗斯在入侵乌克兰时本身就违反了这一条款和精神，因此政治家们认为克宫正在将罪恶感强加给其他的签署国。这次是历史原因，莫斯科选定了英国。现在让我们再来看一个现实，近几十年来，俄罗斯在战略核力量上投资，进行现代化改造，但是对于战术核武器却没有这样做。战术核武一般是10年的保质期，现在都快40年了，不维护，想想看还能不能用吧。在不能确定其核武能否工作的情况下，俄罗斯完全有动机用低当量的核武，但是如果它没有引爆，那就等于是脏弹。这可能才是乌克兰战场上脏弹的由来。那么脏弹是怎么回事？核武器是利用少量的装药达到巨大的爆炸杀伤，核辐射杀伤只是副产品。脏弹是用常规炸药把强辐射物扩散，达到杀伤的目的。一颗脏弹一般是方圆2至3公里的范围，现代核弹一颗就能夷平几十平方公里，甚至上百平方公里。对于有完善3防能力的成建制部队，脏弹几乎毫无作用。因此俄国的一个电报频道这样写道，引爆放射性爆炸装置将不可避免地导致该地区高达数千平方米的放射性污染，但是俄联邦国防部有能力在放射性污染的条件下执行任务。俄国人真是早有准备。周日，美英法就俄罗斯脏弹主张发表联合声明，驳斥了俄罗斯的不实指控，拒绝俄罗斯方面的任何升级借口，只要需要就会为乌克兰提供帮助，防止俄罗斯的侵略。但是事情还没完。周一，俄军总参谋长格拉西莫夫和英国海军上将拉达金爵士通电话，讨论脏弹问题。格拉西莫夫还与美国参谋长米利将军讨论了这个话题。听起来俄罗斯知道自己要输了，在试图挽救，然而一无所获。周日，俄罗斯的战斗机苏30 MS 在本国的伊尔库斯克城市地区坠毁，一栋2层楼被毁，2名飞行员殒命。1周前刚刚在亚速海坠毁了一架苏34，俄媒纷纷怪罪是中共国提供的经援中40%都是劣质产品。也不知道这次的罪魁是后勤装备部的贪腐还是劣质经援。于是在过去这个周末，普京对此进行了讨论。根据俄罗斯电报频道，在周日晚上，安全和军事集团的领导人例行在向普京汇报，主题就是当天的苏30 MS 的坠毁。
普京怀疑这应该是故意破坏，但是国防部的下属说，这种可能性微乎其微。普京怒了，开始训斥会议上的所有人，情绪失控，叫喊了几句，还用了脏话。没有决策权的防长绍伊古遭受了普京不雅的表情和转弯抹角的脏话。绍伊古的随行人员也因为列席了会议，遭到普京的嫌弃，很快绍伊古就被普京断开了网络。普京接着和军事集团的其他领导开会，但由于严重的咳嗽而无法继续，会议不得不停止。普京的大夫来了。在过去几个月里，普京咳嗽不断，肿瘤药物和特殊饮食导致了持续的恶心和食欲不振，瘦了8公斤。普京的随行人员担心，明显的受热和持续的咳嗽会让其他的精英们认为机会来了。该电报频道预期时局不平，按照普京现有的健康状况，随时有可能在公众场合崩溃。如果今年再发生几次飞机失事，普京集团就可以结束了。大家一定还记得5月份有位俄国驻联合国的外交官在日内瓦辞职的事情。这位外交官叫邦达列夫，他在周日接受了英国天空新闻的专访。他的看法是，普京能掌权20年，凭的是好运。现在霉运当头，乌军的反攻号角就好像追魂曲，搞得普京焦躁不安。在他不得不向精英阶层和民众解释战败原因的那一天，就是他政治生涯的末日。根据内部消息，克宫正在进行一场南部撤军的讨价还价，讨论的是停战的边界，是在涅伯河的右岸还是左岸。更有一种说法，左岸的一部分也准备交出来，这和3月底的善意姿态撤军之前的局面类似。当时在从北部撤军的范围上，克宫内部也是在讨价还价。因此，乌克兰国防部情报总局局长布达诺夫在接受采访时谈到，在赫尔松战场上，俄罗斯人一方面表现出一切都失去了，马上要撤了，另一方面还在积极地集结部队，准备保卫赫尔松城，是两手准备。一旦乌克兰的攻势过猛，俄军马上就会撤离。现在还是换上便服，大批进入赫尔松居民的家中，准备在赫尔松城打游击顽抗。关于收复赫尔松的时间，记者穷追不舍，问乌克兰能不能在年底之前收复这里。布达诺夫简洁而雄辩地回答道：“我想是的。”失败的情绪蔓延了俄罗斯的电报群，准备交出赫尔松的说法甚嚣尘上。瓦格纳雇佣军的创始人普里戈金要在顿巴斯和俄罗斯边境建造深度防御工事的声明也引起了不小的轰动。有理由得出这样的结论：俄军正准备从赫尔松和卢甘斯克大规模撤退，同时防止乌军的地面部队推进到俄罗斯境内。卢甘斯克州的民众已经看清楚了俄军，撤就撤吧，没什么大不了的。可是在库尔斯克和别尔哥罗德地区，防御工事的建设已经开始。在别尔哥罗德州靠近库皮扬斯克的地带，已经有了一条新的瓦格纳防线，这可让俄国民众恐慌了。难道乌克兰人要打过来了吗？此后，俄罗斯库尔斯克州的州长也确认了这件事情，还说2条防御结构已经修好，第3条防线11月5号准备就绪，又添了一把柴火。库尔斯克和别尔哥罗德州的居民先是恍若隔世，然后在社交媒体就上演了一场歇斯底里。我们被承诺在3天内占领基辅，现在库尔斯克和别尔哥罗德正在准备防御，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我们是不是要搬家了？我们是不是在为北约的进攻做准备？这些评论还是最温和的。然而，事情还并不仅限于建设防御结构。俄罗斯边防部队正在征召民兵，还是由瓦格纳的教官进行培训。可是俄国当地居民不想拿起武器巡逻，更何况这些武器还只是警棍。哈尔科夫州的乌克兰人有不少亲属就在别尔哥罗德州，尽管经常遭遇爆炸的袭击，他们也不愿意去打仗。听说有征召民兵这回事儿，男丁们赶紧都躲起来了。本来普京用动员来转移国内对失败的关注，稳定局面，可是结果并不好。越来越多的俄罗斯人开始意识到，
是普京把他们拖入了如此不堪的境地。9月21号，普京宣布的大规模动员30万，一夜之间，战争话题深入了每个家庭，数十万人被迫参战，同样数量的人逃离了祖国。民意调查表明，民间对普京政权的支持已经很差，精英和中产阶级家庭甚至在家里公开讨论普京集团是否迷失了方向。俄罗斯历史上曾经发生过大规模拒绝参战，并且这种事件好几次引发了革命。到目前为止，俄罗斯鹰派在国内还是主唱，但如果战争继续恶化，当俄军阵亡的数字从目前的 6.7 万上升到15万以上的时候，几乎每个俄罗斯家庭都会有亲人死亡或致残，民间的悲痛会令人震惊，求和的声音会越来越大。结束这场战争的唯一办法就越来越明确，那就是让其他的人替代普京入主克宫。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希望大家订阅、点赞、转发这个频道，感谢您的支持。